王者之战第2站在福建龙岩龙湖国际垂钓中心举行。今天我们已经到达了钓场听说鱼情很暴躁，我们一探究竟，出发！今天试钓一天玉米也钓了把福，然后钓底拉饵钓罗非等等一些鱼也钓了，然后钓鲢鳙呢也在钓。最好的鱼情呢还是鲢鳙能够一直上，玉米呢是一口不减，然后钓底能够钓一点白条。好了，这是我们今天的一个试钓结果，明天我们再继续钓一钓试试看。